大家好，我是 Mark。打完靶要擦枪，清理上油，以备下次完美的使用。先退弹夹，没子弹。弹夹就这一遍。这是格拉克19，这一支的是 HK P2000，更简单。在这里一个孔，哇！直接。主要是清理枪管。若真是3次，看看余后。已经很干净。这还不急，这就是清理呀。M9皮套在这里面，很好用。这个特别好用。其实前期当天晚上我已经整个也多少脏。这个怎么样？挺干净。这不是有油啊，就为了擦一擦。不急，等会儿
根织物方面比纯棉要好用，那种很硬，而且掉毛。哎，这多了一层，啊，这个就比较脏一点，取消一层。这种设计啊，真耐摩擦力，特别好用。你看，吹到头就行，你拉回来，再翻过来，还是有点油。好，这种呢，枪管及时处理一下，就像刚才一样。我说还是有这个是9滴。好，只拿把这个弹簧也清理一下。这个打靶实际上打的子弹不多，还是挺干净。好，一般套筒呢，就是稍微的像这样，踢球啊，处理掉。看这儿，没有什么，不怎么脏。这是清理，这个有点脏。好，刚才上油的这些不要扔，被脏的地方清理掉。然后呢，点上一点，点一下弹簧之类。这个实际上没什么脏，点到为止。这个批量线不一样。好，再来给那个浆果上油，2层就够，3层就多了。浆果上油。
非常非常干净。OK 了。这个不脏，同样加点油。非常好，不脏。好，看看效果。非常好，效果非常好，没脏，可以了。然后呢，给点油，擦拭一下墙身，不用擦多，点到为止。好，差不多了。然后呢，给这个滑轨打油，透筒滑轨，打在下沿，点到为止，不用多。滑轨。好，差不多了，把它一清理开。你这里看到它有2个台阶，应该是在下面台阶才对。清理完毕，一直拉个19。好，第2只。这个似乎是要复杂一点，其实是一样。它就是这个弹簧是斜面，你看这设计的很精妙，就是这么一点点卡住。
清理完毕。谢谢收看。